按那个暂停键不用管它是吧？还是不行，还是1分钟。按1分钟了。放1分钟了。嗯。没有弹性啊。你用那2个螺丝来着？你用这个。好像是用这个。你松还是你紧来着？你干嘛呀？我给你拿手机，你不是动这个吗？没有，我在找，忘了是哪个了。还报1分钟啊？嗯。按下个那个键啊。